我们满怀信心地踏上征程时，没人知道我们会在何处落脚，结局是成功还是失败。但不管结果怎样，这些尝试都是可贵的。事实上，我们从失败中获得往往更多。二，在很多时候，我们都需要一种斩断自己退路的勇气，因为身后有退路，我们就会心存侥幸和安逸，前行的脚步也会放慢。如果身后无退路，我们才能集中全部精力勇往直前，为自己赢了出路。三，有竞争才有发展，因为有了敌人的存在，因为有了不服输的决心，才会努力地做好自己的事。所以有时候敌人比朋友的力量更大，天下没有永远的敌人，却有永远的朋友。有些时候敌人也可以变成朋友。四，世界这么大，一样米养百样人，你无法要求所有人的三观都同你吻合，唯一的方法只有让自己变得更强，心理上的无坚不摧才能保护你不被那些自私又狭隘的人所伤害。早安。五，要勇敢要坚强，人生不如意之事十之八九，就当那些是生命中遇见的一道坎吧，翻过去依然可以平常的生活。那个人不喜欢又能如何，一起走过的岁月一句话怎么可能全部抹杀。所谓平常心，是在受伤的时候也能微笑浅浅地说，有什么大不了的呢，我会更努力地活着。早安。六，真正的坚韧应该是哭的时候要彻底，笑的时候要开怀，说的时候要淋漓尽致，做的时候不要犹豫。人生的经历就像是铅笔一样，开始很尖，经历的多了也就变得圆滑了，如果承受不了就会折断。七，我们每个人都可以怀有很远大的梦想，但是要让梦想变成现实，却永远需要这四个字，脚踏实地。光靠聪明就想取得成功，这事儿真的不靠谱，只有脚踏实地不懈努力，才是通往成功最近的路。早安。八，鹰，没人鼓掌也在飞翔，草，没人关注也在成长，深山的野花，没人欣赏也在芬芳。做事不需要人人都理解，只需要尽心尽力。做人不需要人人都喜欢，只需要坦坦荡荡。执着注定也孤独与彷徨，就算遍体鳞伤也要撑起坚强。人生一世，草木一秋，一辈子并不长，既然来了就要展现精彩，活得漂亮。九，莫善花一现，空以浅情对斜阳，人生没有苦难，只有经历。好多事你要觉得累，那就真累，你要不当回事也就不那么回事了。生活苦不苦，看你用什么样的心态去看。自己喜欢苦便不是苦，而是带着汗水的甜。生活给予我们太多负荷，我们用一种佝偻的姿势并顽强前行，但每走一步都是一个崭新的起点。不惧当下，你迈出的每一步都是成功的脚印，只有经历跋涉的脚，挫败的洗礼，才会渐渐厚重而充盈。摔倒不哭，这是坚韧，摔倒了重新站起来，这是坚强。命运在我们行进的道路上投射了太多的阴影，有了你的坚韧与坚强，相信自己终究会走向成功，闪现光芒。亲们，大家早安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